可能就会梦想家会换回一大四小，一个人打三个，哇哦，不讲理的 Harris 还是打进了，喊两下，蔡文成抓到，直接甩到前场给廷照，拉杆出手，有简廷照连得五分。伊波卡，这球被拨掉。金美光快攻机会，跨进来，杨敬敏，这是一个 A1 机会。阿美战士杨敬敏，真的非常有经验啊，敏哥。明明就是可以在左手做到一个上篮动作，但是他偏偏要捞到右边去，先做一个身体的碰撞之后，再摆进两分哦。张博伟是没有任何身材优势的，钱肯尼再跑一个快攻球进 ，A1。Harris 是做的还蛮好的。哦，后面大 B 第二线的防守奏效。姐夫，地板球再给大 B， 时间暴扣。我们这一来一回，气势又被梦想家给压过去了。而且又回到了八分差距了。楚被投了一个空档的机会，进攻篮板还在国王这边。哦，这也就是他瘦身的一个成果啊，也没有压力了啦。哦， Miller time 来一个灌篮，啊，有相当要命的失误啊。中线小球给到 Chris Johnson， 双手暴扣。Singletary Chris Johnson， 赖廷恩，空中照江胜，哇，距离篮筐大概一公尺，还是被他塞进去啊！而且他是面对两个防守者，协防的还是大 B 啊！对，长生文成，再回到长生的手上，要暴扣啊 ！Oh my god！ 不只是强生，这是给 N1 了，辛特利在旁边。都变成了关公走路了。我看到这个球，一个起跳的距离非常远呐，而且看到大 B 要追防，真的也是又被再当作海豹，而且是完全高了大概有一个手掌哦。哇哦！